在我的想法里面，整体的景它不一定是实际的景，有时候是我意念上的一个山水，所以呢，有时候是一个错觉的一种海市蜃楼的一种景。非山水这十八章的构思是以山水整体为考量而表现出它们部分，这些部分又褪去了现实的色调跟轮廓，而形成一幅幅小的画作。所以说，当每一小幅往四周延伸，应该可以在画幅之外形成一幅幅的山水图。所以我可以这样认为，在概念上部分是属于整体的，而在本质上部分和整体是相同的。更深入来说，我所说的整体的山水，白话来讲就是一幅全景，但这个景有可能也是错觉的海市蜃楼。也就是说，这个让我取部分景的整体山水，可以来自于实际的存在的景，也有可能是我虚构的景，或是意念上的山水图。所以取名非山水，就是非山非水，不是山水。见山水不是山水，也就是达到见山水是山水的过程。所以我说非山水是山水的另外一种完成。有前面所叙述的创作过程，我们可以推出非山水所描写的山水是非此时此地的景，是抽离时间和空间因素的。关于旅行野的原始理念，虽然它也是抽离掉时间和空间的因素，但在创作过程上是先思考到部分，也就是将大地中的万物各自分离成它自己。原野是原野，河流是河流，草坡是草坡，泥地归泥地，以这些部分组成整体，而呈现为一方方的画幅。这些画面并非当下对景而来，所以在情境上就取消了时间上的限制设定，整组作品以黑白来表达，使大地的语言更为简练。取名为旅行野，其实就是想要说明我的心是在原野之间游离，以大地为逆旅，在以心在原野之中游离这个思维之下呢，这幅独行的一个创作理念，我就以大写意的笔触，然后配上金色的来做构图。在技巧上面呢，我就是以意写景，以这个景来诠释我自己的内心。那在作品的寓意上面呢，我就取了一个在踽踽独行的创作之路上面，我曾经见过的片段的视觉经验，我就是以这个视觉经验传达出这个孤独的心情。因为日月的照耀，万物才能映入眼帘。绘画的视点由主观认定的角度改变成一种客观景物提供的角度。进一步来说，日月有名，明确的想表达日月之名无所不在，即使微小的缝隙，不起眼的角落，都因为有光的存在而能显露。所以可以这样说，作品的呈现与其说对山川的客观描绘，不如说是大地之中的景物主动显现于我们的视觉内。也正因为思维角度不同，同一种题材就呈现出不同的人文内涵。将日月有名作为创作的总称，就是取日月有名容光蔽照，一者表达所取的景如果没有光，将无法显出，所以作品所表现都是光可照之景。二者认为孟子尽心篇原文之意，还有君子只要有好的德性，一定能为人所见，以此来勉励君子贵在修德。我以此延伸为，在创作时，个人孜孜酷酷于舒适当中，当一灯为名之时，一当心如日月。
是因为人在自然之中因视点移动而感受景物每行每缘每意，将人与自然相系作为创作的根源性，使人文山水成为可能。艺术薪火相传第九届台东市美术家接力展，因你的参与绽放光彩，台东市长卢秀燕敬赠中华民国108年6月16日。